这车主杨先生也不知道发生了什么情况，将行驶不到1万公里的汽车开到 4S 店进行维修，产生费用4万多块钱。车子修好之后，杨先生既不取车，也不支付维修费。请问这时候 4S 店应该如何处理呢？蔡律师提醒大家，在本案中 4S 店可以向车主发函，要求车主在收到函件之日起60日内支付维修费，否则可以协商折价或者依法拍卖变卖车辆，将超出维修费的部分返还给车主即可。但是如果 4S 店允许车主在未支付维修费的前提下取走了车辆， 4S 店则丧失了留置权。4S 店之后只能向人民法院起诉，要求车主支付维修费， 4S 店会有不利的后果。我是元虚所的蔡律师，我们用故事来阐述法理，我们用法条来捍卫公道和正义。